Hello，各位大家好，我是认真哦。这个有多久？1个月没有拍影片，留单这种劳力士的嘛。昨天在吃饭时，外面庭园西路的咖喱店，就那种100元、200元那种的。那我那间很好吃，我遇到了不认识的人，然后他就说有看过我的影片，还蛮巧的。他就聊了一下，就是年轻的男生啊，就是说我每部劳力士影片他都会看。聊到劳力士最近的状况，因为我1个月突然没有出来讲了嘛，那应该也很多人好奇说我现在对劳力士有什么样的看法？来看一下。我的劳力士2468，应该剩下20几只而已吧，才1、2千万吧，不多了。这几个月我收比较少嘛。聊天的时候，他有问我说：“那你觉得你在 YouTube 上面讲，那你觉得会跌吗？”这样子，就是因为有人说动涨，有人说继续涨，有人问说会不会跌，这种3种讲法都是有的哦。因为现在已经是3月10号哦，今天是3月10号，2022年哦。那劳力士会不会跌啊？各位，我自己的分析就是说，要跌很简单，只要他们卖家撑不下去就会跌了哦。那有没有卖家撑不下去？有，有，我也有朋友，就可能是自己跟自己的家人、爸爸，然后开了当铺或开什么的，比较是私人，比较独资类型的，像我这样一个人的。那压力会比较大，因为假如说我今天东西表怎么没有人问，没有人买，以前很快一下卖啦，怎么现在没有人问也没有人买了？哦，那我自然就会紧张了，我可能就会降价，当然就跌了嘛，对吧？那如果今天是合伙的，我就不讲哪几间了，你们都知道嘛，反正就是台湾最大的那几间全部都是合伙的。OK， 合伙的意思就是老板可能表面上1个人，但后面5、6个人出钱，然后就股东啊什么的。那合伙的话会不会怕？就比较不会怕了啊，他们比较不缺钱，财力比较雄厚。他们的心态可能就说，我放着啦，我就是要卖100块，就是要卖100块，怎样？你要我降价90块，我就是不卖，怎样？第3种人的话就是黑道的，是洗钱的、八大的，他们有的没有办法把钱放在银行，所以他们要买手表。就我对他们的认识的话，没有人会想要赔钱卖，对不起。所以我刚刚说的3种人都站得住脚，他们都没在怕的话，对不起，这市场永远都不会跌，它会一直涨上去。但是如果有一者或者是2者，他们已经开始有点害怕，有点没人买，他们会紧张了，他们钱不够了，合伙人紧张了，那可能就会造成市场跌下去。好，这个就是简单的供需理论。好，因为它现在已经被锁盘了嘛，劳力士被锁住了嘛。看到我这有2021年最新的绿水鬼，好，才刚出而已，它那个也是从那个表彰流出来，你懂我意思吗？现在不管什么大间的表彰啊，那上面劳力士直营店哦，他们都是私底下直接在喊价、喊溢价，你要多少我才卖，或者是说你要配什么条我就卖。所以一般人，所以他问我，你一般人，我们到底能不能去直营店买台湾买不到没关系，我去日本买日本买不到没关系，我去美国买出国外一样是没有得配啊，因为我的课就是在看我的影片的人，你们要看每次浏览量都什么2万、1万，其实是真的很多人在看我的影片啊，我不会骗你们，真的很多。我的粉丝我发现都蛮精准的，都是劳力士的客户。然后我每天都会收到，我的手机都会收到那个有客人来问说我要不要收表，要收多少钱。然后之前的话收表其实都很正常，行情100就100。但是现在收表都变不正常了，因为现在它的涨幅过大，买卖差的话会变大，就跟黄金一样。黄金对，今天就是要来介绍黄金的然后买卖差会变大，那买卖差变大的话，就变成说我收的价跟卖的价会拉大，你们听得懂吗？听得懂吗？好，就当你们听得懂。所以可能就有的人会扛不住，怎么会发生这种情况？像我刚刚说了嘛，就独资的人会比较累那我有独资的朋友已经跟我说，周先生，我没办法再收表了，没有客人买啊。我说实话是这样，就是因为他收的高，收的价钱也好，然后又收的多。我这几个月我比较少收嘛，就是因为我有发现，我说从去年9月开始，几乎都是比较有钱的人，或者是一些黑道，又或者是表商，或者是同行，或者是要做投资的人在买，现在已经比较少正常人在买劳力士了，因为大家都被那个涨幅吓到了，涨太多的话，自然就会风险会比较大一点。他蛮多那边客人已经缩手了，所以他有点紧张，他库存压力很大。对，就他现在意识到，然后他现在就是说他已经开始停止手表了。我有时候问他不要收，他说他4个字，停止手表，他不收了，他要报价。对，他说就要他报价可以，但是可能就要报比较8的价钱，比如说比行情低很多才会收。所以我刚刚说买卖价差变大。话题又换回来，那客人就那个吃饭的时候遇到的那个粉丝就问说，那到底会不会跌呢？好，我刚刚说了是无法预测，然后再加上它其实有很多连带关系。对啊，
像我有认识上市公司的某一个台湾的一个股票的一个股王，他跟我讲说，现在打仗嘛，俄罗斯那边会影响到原油的价格，他觉得那个是影响是最剧烈的，会杀出一波很高的一个通货膨胀的全世界。我们来看一下我的劳力士哦，那我几只我现在也不想卖，因为之前那涨幅是一个不可以预测的，也就是说那时候涨幅是太凶猛，我都没办法预测说是不是过了10天价格又要飙30万。所以我后来有价格打招这几只，有像绿水，主要是绿水鬼啦，因为我不想卖，所以我就干脆就随便打个168万。有人是说天行者后市很好，因为天行者是最复杂，也是功能最好的一种机型。如果你们要讲，让我说劳力士还没涨的到底是谁啊？要蓝水鬼涨很多嘛，对吧？天行者的话算是还不错。所以结论，劳力士到底会不会跌，我也不知道我也不能讲跌，等一下我被人打，对不对？所以要讲涨的话，我觉得就是太矫情了。因为我总不能说绿水鬼也30万没人要，60万90万100万200万哪一天300万400万500万，我不能这样一直上去嘛。就是虽然说10个表商有9个表商都这样谈，但是我们不能这样讲，绝对是有跌的可能，但是它是为什么会跌，怎么跌，那个大家都可以去研究，因为你们在其实在你们买的当下占很大的因素，你们买的价钱就死掉了，你懂我意思吗？你买的价钱，假如说你没有卖，你1年没卖，半年没卖，2年没卖，那如果说是在半年后才跌，或者是1年后才跌，或者是跌多跌少，或者是说你买的价钱买太高，又或者是说你没有比价，就像我刚刚你们可以去外国网站看啊，24 Watch 香港哪里随便看嘛，对不对？对啊，你不要买太高，那其实我觉得你要跌也是蛮困难的，劳力士你要跌让它跌也是蛮困难的，也不是说单纯的物以稀为贵，有时候太稀有的表款，然后它又不热门，很多劳力士很多表款是稀有又不热门的。那你买了以后，你要卖，一定也是有一个风险存在。那像我每天有外国很多客人来赖我刚刚有说嘛，我的客人他们就说，周老板，你这一支我现在人在美国，我现在人在新加坡，我现在人在加拿大，我在澳洲，请问一下，我看到一支叫做11588116126问周老板，这支可不可以买？这些多少钱？然后最后查一查，你们知道怎样吗？现在全世界都被锁住了。已经没有人买得到了，现在就是只有那些本来就在配表，本来就会跌价，本来就都会跌40%、60%那种没人要的劳力士才买得到。国外跟台湾都一样，台湾是直接在那边用来配表，然后国外是还用原价在那边卖。OK， 那我们讲黄金黄金的部分就是我现在手上全出掉了啦，我好像才在这个起涨点这里。我还涨一点点我就卖掉了，因为我主要是我本业，我珠宝又欠别人一堆钱，所以我就把黄金卖掉拿呀。后来这5天又继续喷嘛，对啊。然后，但是我本来目的就不是为了赚钱啦，我黄金放的只是一个我觉得会比较稳定的一个上涨的一个投资标的。今天好像讲太久了，那我们切下一天再讲黄金好了。那我们劳力士今天就先讲到这里，希望你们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拜拜。